化妆的感想啊，化了起来挺自然的，然后不会很厚的感觉了，就蛮自然的，很漂亮，衣服很合身，然后可以带出那个气质哦。平时很耐心的教导要怎样摆 pose， 因为我们本身不是模特嘛，然后他会指导你一些就是角度来拍得比较漂亮一点啦。看到照片很开心，没有想过可以拍得那么美，拍出来很有故事性啊，很幸福的感觉啦。最担心就是他的笑容，因为他不常笑。为什么要拍照？因为这是一个必定经过的路程。虽然我是一个很不喜欢拍照的人，可是早早拍照的时候可能那个 atmosphere 比较僵硬一点啊，可是这里跟摄影师都有尽量让那个环境比较 relax 一点，所以我们不会讲 tense 咯。今天看到这个照片效果啊，就觉得哇，我的老婆竟然化了妆穿了这些东西是这么的不得了啊。这个女人娶定了，连自己本身很帅气，蛮酷一下的了啊。平常也不穿这样的穿着嘛，所以两个搭配起来那个感觉都很好了。老的时候我就提醒我自己一下，其实以前我的老婆就是这么的漂亮。老了的时候她一定会一直看的，我觉得她就会怀念那个照片哦，就觉得来自己身材很好啦，长得这么帅啦，想当年呢、啊、跟孩子讲你看爸爸有多帅啊，把到最后 end of day 都觉得是值得的啦，是值得的。一生人一次，一定要拍的最漂亮的那一面。我觉得不需要考虑啊，因为 Z Wedding 你还的这个钱是值得的，因为他们就是有那个 quality 在那边，没有什么好考虑的，直接下来就好。